为什么说失眠是阴虚，耳鸣是阴虚，便秘也是阴虚？这就要说到阴到底是什么了。在中医理论中，阴是和阳相对的，阴的主要作用是滋润人体和制约阳气，所以阴不足的人，人体就会出现一系列干燥、失养、躁动不安的症状。今天崔生教你如何补足一身之阴。为什么说失眠是阴虚？有的人一到晚上就心烦，睡不着觉，手脚心热，夜里出汗，平时呢还总是一阵阵的发热，这就多是阴虚导致的失眠了。在中医理论中啊，睡眠跟阴气和阳气的运行有关系。阳气在阴气外面运行的时候，人是清醒的，到了晚上，阳气要到阴气里面去，人才能是睡着的一个状态。如果你的阴虚了啊，管不住阳气，它该回来的时候不回来，你到了晚上就睡不着觉。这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参考一个天王补心丹，滋阴养血。那为什么说耳鸣是阴虚呢？像有的耳鸣的病人，耳朵里呢总是像有蝉在叫，还总是头晕、头疼、脸色和眼睛发红。嘴里苦，嗓子干，心情总是很烦躁。一看舌头呢，舌质很红，舌苔少，肾开窍于耳，甘络也从耳朵过。肝肾的阴津不足，耳窍失于濡养，不能正常发挥它的功能，就会出现耳鸣的情况。像这种人呢，就可以参考一个耳聋左慈丸来滋肾平肝。最后来看便秘也是阴虚。还有的人啊，平时很容易便秘，大便非常的干燥，有时候甚至是像羊屎一样啊，一粒一粒的。同时呢，还伴有口干舌燥，手脚心热啊，人比较消瘦，脸色一看呢，红的不正常。这种便秘啊，是因为肠道内的阴津不足，肠道失于濡养，导致大便干燥。粪便就好像是一条河里的船，这个河道里没水了。那船是不是怎么都走不动呢？这个时候就要增水来行舟了，可以参考一个六味地黄丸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用药呢一定要对症。以上提到的病症呢，都有一个共同的病机，就是阴虚。如果你不确定自己是不是阴虚，可以让专业医生来帮你辨证。